有人又想偷乐，乐你的娘啊，竟然给你放这么多芥末酱。哎呦你娘今天难得消停吃饭，完给我整个偷梁换柱。哎呦你妈！隐喻到店好吃的，这枪得交一个快啊！给我一个呗，你一个不够留啊！不，小样的，孙女不仁义在前，看我一会怎么治你。也成那个熊样子，也不给我留一个。你别笑。作业转一个眼睛吧。你看那个粉儿，我泡二十多分钟都不断条裤汤。那都不吃，你说你着急不？进来喝。小样子，这都等不及了。你这块头一年不吃肉也够用了。你看我来。真香。对了，这一袋想吃毒死你，吃了万花后你看你那个心虚的样子吧，还天天你上着掏撸乐。哎呦娘！小朋友，请看是你的表演。又在偷吃，还把好吃的给藏起来，看我一会怎么收拾你。来啦！你这块头一年不吃肉也够用。给我玩阴饼，你还嫩着你。妈真香啊！这一袋想吃毒死的瘾，就要让他后。妈真香啊！今天不咋饿，你吃吧坐吧，你收拾吧，我一会儿。我得抓紧走。你不走，我哪有机会吃好吃的？好，今天收拾一下啊。我拿材料。1234567890
你是不是拿偷我水饺了？你以为我没数吗？呸！不是，小样。谢谢。哎，那墙裂了是吧？嗯。墙。往那边走。哎呀，吃饭吧。你怎么那么多事啊？拌好了，嗯，好汤，嗯，还挺烫。咦，吃饭了？又想坑我？想等我吃，我偏不吃。
给你变一变，让你尝尝芥末的滋味儿。你上来了。嗯，把这里倒一下。切还嘴硬呢，我吃不了了，不行，吃。